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！今天是2020年12月27日，新华社每天都在发表一些文章，吹捧习近平啊，第一题、第二题、第三题啊，都用这显著的这个黑体字啊，来这个用这个非常虚夸的语言啊，颂扬伟大领袖啊。有一些文章的题目，你仔细看，到底是颂扬还是嘲讽，讲不清楚哈。给大家看看这篇文章，题目啊，就是2020十三次考察调研呢，习近平的非常节奏，那非常节奏那就是不正常的节奏啊，到底是表扬还是批评，这很难讲了啊。你看这个，这里边还用了一些图啊，这是新华社的图啊，2020啊，你看搞的是花里胡哨的啊。讲到习近平啊，就是2020年，说是下到基层啊，这个十三次考察呀，你看中国的书法字反正也漂亮啊，再加上这个后面这个红的、黄的、蓝的啊，红黄蓝，他就用了还用了一个地图啊，讲到了这个习近平啊，这个一年内呀、啊，这个丰功伟绩啊，走过的啊这个道路。等等啊，每天做的事情。那么其中讲到，说是2020年呢，是中国历史上不平凡的一年。说面对全面建设小康社会、和十三五规划、收官任务，以及突如其来的新冠肺炎疫情带来的严重冲击啊，习近平总书记以超高频率，他讲这个所谓非常接种，就是超高频率啊，一年十三次到地方考察。365天才下去了十三次，就让他吹捧到这个程度了。还讲什么呢？统筹推进疫情的防控和经济社会发展，团结亿万人民奋力奋搏拼搏，交出了一份沉甸甸的答卷儿。你看，还自己吹嘘。你想吧，如果没有中国，这次这个新型冠状病毒治理这个处理这个。严重问题啊！你说怎么可能？原本是一个这个流行病，竟然蔓延了全世界呀、啊！应当是深刻的反省啊，但是没有，反倒什么呢？拿这个不是当理想啊，让人看了以后非常的反感呐、啊。而且可以清点清点啊，他这十几次，这个有代表性几次，大家就可以看到这里边存在的问题啊。一个是什么？他这里讲到了，列举了，说11月到了江苏，这个11月12号到13号来到南通、扬州，深入长江和运河、这个岸线、水利枢纽、文化保护单位等，哈，这是一个。10月份说到了广东了，那么给大家看看啊，他到了广东，你看是11月12号到13号。你看和他和老百姓这个之间的距离有多大吧？给大家看，这是新华社吹捧的。你看，群众站在什么地方，干部站在什么地方，习近平站在什么地方，隔了多远呢？对不对？你就可以看出这个所谓的习近平和人民群众，这个是鱼水深情，你能相信的？你看这个，在加拿大、美国，你看那个美国总统川普，下到这个各个州去演讲，这个争取选票的时候，和老百姓，那真是零距离啊！我看了好多这个视频节目啊，这个川普到这个一些摇摆州去拉选票、演讲，那个飞机就落在这个附近。从飞机上走过来都可以看到，那非常近呢。然后到群众之间哪有距离？而且美国疫情又这么严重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根本不是一个层次的事儿。你看中国这个当官的后边站着一排傻傻的，然后都穿着白衬衫。习近平穿什么衣服，他们穿什么衣服？习近平是白衬衫，他们白衬衫；习近平是黑裤子，他们黑裤子。都把手啊放到前边，没有一个人穿的衣服是蓝衬衫，淡蓝色的。大家看，你看，都模仿这个所谓伟大领袖啊，这是极其
就可笑的这个动作啊，这个站在那里，你再看这个下一个，习近平和群众这个关系更显得啊，令人匪夷所思。你看，地下画个大圈儿，故意把这些人民群众和他隔离开啊。这是来到这个长沙，这个湖南长沙的时候啊，这个你看中间画了一个大圆圈儿，那么习近平站中间，不允许大家靠近的。什么原因？一个是怕新冠肺炎感染，第二怕人暗杀他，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习近平反腐败得罪了很多人呐，这个内政外交都是陷入困局，党内啊得罪了一大批人，这个在国际上是得罪了美国等 N 个国家哈，在党内是得罪了这个各个派系啊，这个利用反腐败这个立宪打击政敌呀。这个把宗主不管这些大老虎，那数百名关到监狱里去了啊！那么从这个省市、这个县、乡镇等等，都抓了很多的大大小小的贪官，但是呢，偏偏不进行政治体制改革，制度还是这个制度，就是换面孔，结果造成什么？每一天呢，四面楚歌，谁都不相信。你看那个秘书区司令，这个一年都换一个是吧？搞的是。换了人，有的时候我们都叫不上名字啊！你可见他紧张到什么程度？到了这个地方也是一样，画个大圈，自己站在这个中间啊，远远的隔离呀、啊。你看这些老百姓的表情就可以看出，你说哪有什么幸福感？你首先，你伟大领袖都不相信你，你还是来自于人民群众自己吹嘘，这不纯粹是骗人吗？大家回想回想，新型冠状病毒来临的时候，习近平的表现。小组长不要了，坚决给李克强了。李克强带领这个孙春兰，大年都没过啊，下到了基层去治理这个湖北的武汉。等获得成功之后，他去了，带领了数十人啊，不是数十人，数百人，浩浩荡荡，搞不好都上千人了啊，在大街小巷边，这个搞得黑压压一群呢啊，这个保护自己的这个一些这个。一些人士啊，一些人不知道这人什么身份，军警特，我估计啊，这个而且有一次在北京露面之后，戴大口罩，第一个戴上口罩，这个不敢和老百姓握手，这才几天的事儿啊，对不对？你再看后边这一张照片吧，大家看一看，是这个可能都记忆犹新啊，你看。8月18号到21号，来到了安徽。你看这个明显，这个照片就是什么呢？就是事先准备好的，在地的旁边准备几个大筐啊，这个放一些这些这个丰收的成果啊，忽悠伟大领袖啊。习近平在那个地方也是这个比比划划的讲话。那么后边这个官员，你看没看见？清一色都是白衬衫，这个黑裤子啊，谁都是在仿造伟大领袖，连这个穿一点就五颜六色都不敢的，就怕叫别人叫伟大领袖看到你是另搞一套啊！你就可以看这当官怎么想的。而且更为重要的，8月18号至是21号发生了什么？长江特大的这个洪水即将来临的信号，也就是重庆当时那个。水坝啊，那是大坝，正是在非常这个危险的时候啊。李克强是迎着困难上，李克强到重庆去了，大家想对不对？但是他却在洪水这个退后的一个月，也就是安徽这洪水啊，退后一个月，他才来到这个地方。我们都记忆犹新，对不对？那习近平，你想他和人民群众这个关系是个什么关系？他总是什么把安全留在。自己留给自己，把危险留给别人，是不是？这几年我们通过习近平的表现已经看出来了，他这个特别的胆怯。你看这个天津大爆炸，没有第一时间到现场，就派刘延东啊，这个去走一走啊。那么这个新型冠状病毒就更不用讲了，而且抓捕这个就孙立军也是神神秘秘的，有没有可能？就是因为他派孙立军去，这个做了一些这个不为人知的工作啊，
处理这个批次实验室，怕留下证据将来被这个国际社会知道啊。因为孙立军他太太在澳大利亚呀，说为什么现在和澳大利亚关系这么紧张？我估计和这也有关系。这个孙立军是有腐败问题啊，但是我认为最主要还是可能搞不好，可能是知道很多的秘密。放到监狱他就放心了，对不对？反正那边一方面给钟南山挂上大勋章了，他也不会乱讲了。这都是知情者，那边呢不听话的，这个感到并不是自己这派系的，这个有可能存在这些危险的啊，给他放到监狱里关着，这个都很值得这个怀疑啊。所以罗列这么多，习近平到所谓这个一年13次到这个下边去视察呀，31个省市自治区，14亿人口，自己吹嘘是伟大领袖，就考察了13次，我认为太少了，而且根本没有深入到底下，浮在上面做表面文章，每天都在讲的话都是谎话、大话、骗人的话，你就不用讲别的吧。你看这个新华社，这个昨天刊登了一篇文章，今年最沉重的一份名单，大家看。我今天看到这个另一篇文章是这个法国国际广播电台，写的哈，报道的，讲的非常好，就是说，就通过这名单，你看出这个法国的这个总统啊，马克龙，美国总统特朗普的夫妇，英国首相约翰逊，英国王储啊查尔斯，巴西总统布索纳罗，俄罗斯总统这个普京啊，还有加拿大总理特鲁多的太太等等，国际这些政要都纷纷的患上了新型冠状病毒啊。好在什么都这个死里逃生吧，算是哈。这个但是你看，官媒大肆渲染的，来彰显自己治理的很好。但是不要忘了，他们之所以能够染上疾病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他们深入群众，事必躬亲呐、啊。确实是这样，他们没有任何架子。他们出去以后，能像习近平这样在地下画一个大圈儿，那不整个炸锅了吗？群众也不可能选他，对不对呀？再给大家看看这个大圈儿啊，就把自己放到一个大圈里，然后每天在讲什么人民群众的生命财产重于泰山，这个他们都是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的等等，这不全都是骗人的吗？人家这个国外这些政要，他大部分都是民选。自然而然，如果他跟老百姓保持距离的话，他也选不上。所以，只有什么和老百姓零距离，零距离，那当然容易感染了，对不对？但是中国，你看现在他这个新华社在这公开的这个撒谎、吹牛、编故事啊，每一天都在什么呢？在夸张这个海外啊其他国家的疫情啊，特别是美国。你看这篇文章后边还讲到，12月18日凌晨数据，美国累计确诊1700万，死亡30万。那么他讲什么呢？所有的数据啊，这都是世界第一，来彰显美国治理的不好，说是他治理下啊，他是做出了巨大的贡献啊，举世称赞。再等等哈，你想他也不知道。脸红，自己把这个病毒传到了全世界啊，没有任何内疚，反倒是什么？这个把这些当成一个罪恶，当成攻击，在自我吹嘘，你说合适不合适？对不对？说13次啊，这个下到这个基层去，所谓考察呀，新华社说是非常节奏，讲得太好了，不正常的节奏啊，但愿这是一个嘲讽。那么今天的海外奇谈节目就到此结束，非常感谢广大网友的收看，谢谢，再见。